好，我们来学习糖的有氧氧化。首先看它的基本途径。那么糖的有氧氧化第一个阶段跟我们刚才讲到的有氧降解、无氧降解是一回事，都是一样的。都是从葡萄糖到六磷酸葡萄糖、六磷酸果糖、162天的果糖、3磷酸甘油醛、132磷酸甘油醛、1三磷酸甘油酸、2磷酸甘油酸、磷酸稀释中丙酮酸。好，到这个地方都是一样的。它唯一不同的地方，那么就在这儿，磷酸甘油基酶，所以说这个地方不一样啊。3磷的甘油醛脱氢酶啊，这个地方不一样。这个地方脱氢酶脱下来的氢，那么在无氧降解的时候，那么是刚才我们讲了，是给到丙酮酸脱氢酶，那么交给它还原成为乳酸。那么假如在有氧降解的时候，那么就经过丙酮酸脱氢酶复合体变成乙酰辅酶，那么乙酰辅酶再进入三酸循环，这就是什么有氧氧化。所以有氧氧化无氧降解，那么在前面部分离中葡萄糖到丙酮酸这个地方相同的，但是在相同的这个地方产能是不一样的。为什么产能不一样？因为在糖降解的时候，3磷酸甘油醛脱氢酶脱下来的氢，那么是不经过氧化活级链产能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无氧降解，无氧降解就没有氧化活级链，没有氧化活级链，那么它就只能交给乳酸脱氢酶，使丙酮酸还原成为乳酸，那么导致乳酸体内乳酸堆积。反之，假如是有氧氧化，那么由于有氧，那么这个脱下来的氢，3磷酸甘油醛脱氢酶脱下来的氢，那么就经过氧化活级链氧化之后产生能量。所以这两个不一样的地方在这儿，其他地方都是一样的。那么一直到丙酮酸这个地方都一样的。好了，这由于有氧，那么有氧氧化，那么这个丙酮酸就经过丙酮酸脱氢酶复合体，生成乙酰辅酶。大家看看，丙酮酸3个碳原子加1丙，乙酰辅酶加1，这2个碳原子。那么这里除了脱氢酶脱下来的氢产生被 NADH 接受产生能量之外，还有一个脱缩的过程，所以他也经常这样考虑。丙酮酸脱缩之后生成产物是什么？乙酰辅酶。这是跟马克也是考了很多次，所以希望大家引起注意。好了，这就是有氧氧化的第2个阶段。那么第3个阶段就是进入了三酸循环，三酸循环也叫柠檬酸循环，都是它啊。所以三酸循环这是大家著名的三酸循环，那么就进入这个地方彻底的氧化至二氧化碳水加上能量，这就是大致的基本途径啊。我们再来看看三酸循环，也就是说这个乙酰辅酶 A， 那么进入线粒体进入三酸循环，那么怎么进行三酸循环？整个三酸循环大家看看啊，基本上有9种中间产物。这9种中间产物9个步骤，希望大家给它搞清楚，特别是几个产能的步骤，那么是大家要记清楚的，因为它经常考虑。还有这9个名称，物质名称大家搞清楚，它经常考虑下列哪一种物质参与三酸循环。大家要把这几种物质记清楚。第一步也是它的入口酶，那么入口酶一般都是关节酶，控制了代谢的闸门。第一个关节酶叫柠檬酸合酶，那顾名思义就是合成柠檬酸的，所以叫柠檬酸合酶。好了，我们来看看乙酰辅酶是2个碳原子，草酰乙酸是4个碳原子。那么这2个缩合，草酰乙酸跟乙酰辅酶缩合，在柠檬酸合酶的基础上合成柠檬酸。那么柠檬酸的4个碳原子加上2个碳原子乙酰辅酶，当然它就成了什么6个碳原子。所以又从原来的2个碳原子乙酰辅酶变成了6个碳原子物质，那么柠檬酸。大家看看柠檬酸的结构式，这应该怎么样啊？这1个羧基、2个羧基、3个羧基，是不是柠檬酸是不是3个羧基啊？所以有3个羧基，因此我们也把它叫做入口的这个地方，形象的把它称为三羧酸循环，就这么来的。酸就是暗指的柠檬酸，所以这叫酸酸循环。好了，这第一个物质大家注意了，这第一个物质，那么这是不可逆反应，这所以催化的它的酶是关键酶啊，活跃式的关键酶是大家一定要记得的，因为考试这个关键酶必须要大家记住，柠檬酸合酶三酸循环的第一个关键酶。第2个是可逆反应顺无头酸，这是同分异构体，然后加到1柠檬酸，大家注意加一个水分子是和
取了一个水分子，那么就在这变来变去，柠檬酸、顺柠檬酸一直到1柠檬酸。好，这两步反应，大家注意，这是课题反应，从来不考的大家。大家就记忆成柠檬酸及水5的酸得了1柠檬酸。行了，足够了。无论研究生考试、这一次考试从来没考得那么细，所以你大致记得这有一步反应 ，OK 了。好了，从1柠檬酸到阿尔法酮二酸，希望大家记住，因为这里有个关键酶催化的反应叫做1柠檬酸脱氢酶。既然你是1柠檬酸脱氢酶，那么当然它要脱下氢，脱下的氢有谁？就是它的卡车，运它的卡车，运货物的卡车是什么？大家注意记住啊 ，NAD。所以 NAD 在这里这脱下的氢由 NAD 接受 ，NAD 本身那么就还原成了 NADH 加上 H。大家注意了，从1柠檬酸这6个碳原子的物质，那么变成了阿尔法酮二酸。阿尔法酮二酸大家手一手，扳着指头手一手，加1丙丁5，几个碳原子？5个碳原子，5嘛，加1丙丁5嘛，1柠檬酸的6个碳原子。好，这里就是5个碳原子了。好了，大家注意了，从6个碳原子变成5个碳原子，碳原子是不是少了一个？为什么少一个？这里肯定有个脱缩的过程，脱缩的过程就是脱去二氧化的过程，二氧化的一个碳原子，所以这个碳原子哪儿？这就脱缩，所以脱缩丢失了一个碳原子，因此从6碳变成了5碳，所以这是第一步脱缩的过程，也是第一步脱氢的过程，说脱氢脱缩一块二干，那么催化这个酶叫做1柠檬酸脱氢酶，它是一个不可的反应。大家注意，这脱下的氢到哪儿去？脱下的氢，只要你是有氧的条件，那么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在生物氧化的时候跟他讲的怎么样啊？进入上生物氧化的负极链，那么经过氧化磷酸化产生能量 ATP， 产生多少个？2.5个 ATP。大家都很容易什么？很容易记到了啊！产生2.5个 ATP， 那么这是一分子，产生一对氢原子，产生2.5个 ATP。希望大家给这个的计算搞定啊！因为你们没考得那么细致，研究生还考到的能量计算，你们这个大纲要求没有叫能量计算嘛，大家理解有这么回事就行了。所以说我就能量计算不跟大家重点讲了。好了，再从阿尔法酮二酸5个碳原子到了琥珀酰琥酶，大家注意，这里的琥珀酰琥酶几个碳原子啊？12个碳原子。所以大家就看看了啊，从6个碳原子1柠檬酸变成了阿尔法酮二酸，那么又变成4个碳原子的琥珀酰琥酶。催化这个酶跟刚才一样，也是脱氢酶催化的，叫什么？阿尔法酮二酸脱氢酶。大家注意，阿尔法酮二酸脱氢酶，那么也脱下的氢也要有一个东西来接受，也就是卡车运送氢的卡车，这个也是跟刚才一样 ，NAD 也受。好了，大家注意了，从5个碳原子变成4个碳原子琥珀酰琥酶，那么也少了个碳原子，这里绝对有个什么脱缩的过程，所以这里第2步脱缩的过程。因此在三酸循环中有2步脱缩的过程。一步是1柠檬酸脱氢酶催化的，一步是阿尔法酮二酸脱氢酶催化的，并且这2个脱氢酶都会脱下的氢都是由 NAD 接受，分别产生2.5分子的 ATP。好，我们再继续看琥珀酰琥酶到琥珀酸，琥珀酰琥酶到琥珀酸都是4个碳原子，那么催化这个酶是个可的反应，叫做琥珀酰琥酶合成酶啊。大家注意了，琥珀酰琥酶合成酶，这个合成酶，大家注意这个可的反应，结果催化正向的反应，从琥珀酰琥酶到琥珀酸，一个催化逆向的反应，从琥珀酸到琥珀酰琥酶。好，大家注意了，这里生成的是能量，是不叫 ATP， 是叫 GTP。大家注意，这里没有脱氢酶，也就是不经过氧化负极链来经过氧化之后产生 ATP， 而是直接把这个能量高能磷酸键，琥珀酰琥酶，琥珀酰琥酶，我们总是这么写的，琥酶的和前面呢加上一个破折号，弯弯的破折号，这叫什么？这就叫高能磷酸键。我们生物化学里面是高能磷酸键就在写的，所以琥珀酰琥酶这里有个高能磷酸，这个高能磷酸传给谁呀？传给 GTP， 使 GTP 直接生成，这直接从 GDP 变成 GTP。所以大家注意了，这是个第5水平的磷酸化。我们在糖酵解的时候跟大家讲过，有2次生成能量的过程 ，ATP 的过程，那么就2次第5水平磷酸化。所谓第5水平磷酸化，也就它的生成的能量不是经过氧化负极链，而是直接给你 ADP， 给你 GDP， 是你 ADP、GDP 分别变成 ATP、GDP， 那么就第5水平磷酸化，跟氧化磷酸化相对应的。
所以大家注意了，这里是一个第5水平的年化，那么它生成能量是 GTP 而不是 ATP， 所以它也经常考虑在3衰循环中第5水平的年化生成的能量形式是什么？你打什么？打个 GTP， 不要打 ATP， 因为这比较特殊，它也经常考虑，所以希望大家引起注意啊。这也是唯一的一个3衰循环有氧机3衰循环里面唯一的一个产生能量经过第5水平年化的例子，就这个例子。好，我们这堂教学的是个讲了2个产生能量的第5水平年化，这里才是讲了3个。那么在整个生物化学中讲的第5水平年化就是3个例子，这3个例子都考到过，希望大家引起注意啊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，继续往上看啊。琥珀山到盐湖所山，那么这里是琥珀山脱氢酶催化，那么既然你脱氢，绝对要脱下来氢，这脱下来氢由谁来运走？给到谁？那么给到 FAD， 大家注意了啊，给的是 FAD， 不是我们说的 NAD， 所以大家注意啊，这是第3步脱离下来的氢由 FAD 接受，是由琥珀山脱氢酶催化的。好了，从盐湖所山到苹果山，这是盐湖所山酶催化的，这个肯定反应有没有能量反射，从来不考到，大家有这么回事就行了。然后再到苹果山到朝鲜乙酸，苹果山到朝鲜乙酸，这是苹果山脱氢酶催化，脱下的氢由 NAD 接受，跟刚才一样。那么它没有脱缩过程，所以苹果山是4个碳原子，到朝鲜乙酸也是4个碳原子，那么由苹果山脱氢酶催化。好了，这就是到了朝鲜乙酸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再从朝鲜乙酸4个碳原子，刚才我们讲了的，加上2个碳原子的乙酰互酶缩合成6个碳原子的柠檬酸，由柠檬酸合酶催化，这一圈的反应就完成了。好了，整个这一圈的反应大家就可知道了，在整个这一圈反应中间怎么样啊？循环了一圈，按照3衰循环循环了一圈，有9个中间的产物啊，一边4个加上中间那个琥珀酰互酶，所以有9个中间代谢物质，在这9个中间代谢物质中间有8步反应。那么大家看看有几个关键酶？3个关键酶，说3衰循环有3个关键酶，3个活跃的关键酶跟大家表示出来了，叫柠檬酸合酶、乙柠檬酸脱氢酶以及阿尔法酮52酸脱氢酶。好了，这就是在大家要记住的有什么几个脱缩反应呢？2个脱缩反应，从6个碳元的乙柠檬酸到5个碳元的阿尔法酮52酸到4个碳元的琥珀酰互酶，这有2次脱缩反应，所以就是2次生成2氧化碳的过程，有2个脱缩，是不是？好了，大家注意有几个产生能量的地方？有5个产生能量的地方，是不是？其中4个是脱氢酶催化的反应。这个脱氢酶包括乙柠檬酸脱氢酶、阿尔法酮52酸脱氢酶、琥珀酸脱氢酶、苹果酸脱氢酶。在这4步脱氢反应中，有3步脱下的氢由 NAD 接受，哪3步？乙柠檬酸脱氢酶、阿尔法酮52酸脱氢酶以及苹果酸脱氢酶。脱下的氢是由 NAD 接受的这3个。还有一个脱氢酶，那么脱下的氢是由 FAD 接受的，哪一个？琥珀酸脱氢酶。脱下氢由 FAD 接受，所以我都可以这样考了你了。我在3衰循环中呢，有几次脱氢，你打4次脱氢，其中3次是由 NAD 接受，1次是由 FAD 接受，各是什么酶？好了，大家注意了，除了这个4次脱氢反应脱下的氢经氧化互金的产生能量之外，还有一次第5水平的离散化，就是直接变成的是能量。那么是哪个催化的？琥珀酰，这里是酰啊，琥珀酰互酶，是直接是 GDP 变成 GTP。好，第5水平离散化催化的产生的能量是 GTP 而不是 ATP。好了，这就是大家怎么知道的这些能量的变化以及大致的反应。还要大家知道的第2个知识点，大家可以看一看啊。朝鲜乙酸跟乙酰互酶缩合，转了圈之后又回头过来，又什么？又回头过来，又变成了朝鲜乙酸。我不停地在循环，你看看我的这个3衰循环的这9种物质量改变了没有？没有，唯一改变的是什么？乙酰互酶。所以整个3衰循环，那么这9种物质就跟酶一样的，整个去转一圈，
那么它直接没改变，柠檬酸还是柠檬酸，一柠檬酸还是柠檬酸，超性酸还是超性酸，唯一来的就是一来5哪一个乙酰五酶。所以整个转一圈三酸循环循环一圈，那么就是把乙酰五酶给消耗了，变成了10个 ATP， 产生了二氧化碳。所以大家就可以知道啊，在整个三酸循环的过程中，三酸循环只不过是一个工厂，它本身没消耗，外来的原材料乙酰五酶进了这个工厂，经过这个循环，那么车里的氧化的二氧化碳水加上能量，所以它这个产生能量的最主要的部位。因此无论是糖、脂肪还是蛋白质，只要你来产生能量，最终的结果都是生成乙酰五酶，然后进入三酸循环来车里氧化的二氧化碳水加上能量。所以乙酰五酶是3大营养物质代谢糖、脂肪以及氨基酸代谢的什么焦点物质，也就是基础，也就是交叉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这就是大家一定要注意的一个知识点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关键酶及生理意义。糖有氧氧化的关键酶总共有7个，其中在糖酵解的过程中，跟糖酵解的关键酶是一样的，肌糖基酶、硫磷酸果糖基酶1、丙酮酸基酶。第二个就是在第2阶段由丙酮酸氧化生成乙酰五酶，那么这个阶段叫做丙酮酸脱氢酶复合体，这个阶段，所以第2步。那么第4个关键酶，第5、6、7个关键酶在三酸循环中，我刚才已经跟他讲了，3个红颜色酶、柠檬酸合酶、1柠檬酸脱氢酶和阿尔法酮23脱氢酶复合体。所以总共有这7个关键酶，这7个关键酶考不考你？考你，考了无数次。所以这就是它的关键酶。因此大家记得这个记啊，前3个肌糖基酶、硫磷酸果糖基酶、丙酮酸基酶，那么是糖酵解的关键酶，也是糖有氧氧化的关键酶。在无氧的时候，那么进行糖酵解，由这个3个关键酶把葡萄糖转变生成乳酸。在有氧的条件下，那么把葡萄糖生成丙酮酸，那么经丙酮酸脱氢酶催化之后，转变生成乙酰五酶，进入三酸循环车氧化之后的水。那么所以前半部分第1阶段，无论是有氧无氧，那么都是一样的。中间乙酰五酶脱氢酶，刚才我应该说了，那么剩下的在有氧的条件下三酸循环，那么三酸循环中间有3个关键酶：柠檬酸合酶、1柠檬酸合酶，以及柠檬酸合酶、1柠檬酸脱氢酶以及阿尔法酮23脱氢酶复合体。糖有氧氧化，那么它最主要的，大家注意了，它最主要是你干什么？糖有氧氧化分解了之后产生能量嘛，所以这也是糖分解代谢的主要方式，就是因有氧氧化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产生能量效率高啊。我们跟大家说，糖有氧氧化一个分子的葡萄糖，那么最终彻底氧化成二氧化碳水，那么产生多少个 ATP？ 30到32个。但是假如只经过糖酵解一分子葡萄糖，那么产生多少个 ATP？ 只产生2个。所以这2个是不一样的啊。所以你想想，人体它肯定是利于这个效率比较高的这种方式来分解葡萄糖。所以我们正常人体，那么葡萄糖最好的分解方法，也是主要的分解方式，就是有氧氧化。那么只有在少数紧急需要，你比如肌肉收缩紧急需要你跑步的时候没办法了，那么它才会导致糖酵解。好了，这也是体内大多数细胞获能的主要方式，就是糖有氧氧化，因为效率高。好，这就是它的最主要的意义。最主要的意义刚才我说了，就是产能，也就是产生 ATP 的过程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三酸循环的意义。刚才我说了，三酸循环是糖、脂肪、蛋白质3大物质代谢的共同代谢途径，所以乙酰五酶也成为了我们3大营养物质代谢的什么焦点物质。乙酰五酶为什么呢？因为乙酰五酶通过它来进入三酸循环，是不是？好了，第2个三酸循环是糖、脂肪或某些氨基酸代谢的复原的梳理，也就是说3大营养物质代谢都通过乙酰五酶来进入三酸循环，所以三酸循环成了3大物质联系的梳理。第3个，三酸循环是体内产生二氧化碳和能量的主要方式。三酸循环的过程中，我刚才跟大家说了，有2次什么脱缩的过程，一个是1柠檬酸脱氢酶催化的反应，一个是阿尔法酮23脱氢酶催化的反应，所以有2个脱缩的过程，因此也是体内产生大量二氧化碳过程。第2个，三酸循环也是我们产生能量的主要机制，因为一模子的
乙酰互酶，刚才我们说了，假如进入体内，彻底氧化这二氧化碳和水，会产生几个 ATP？10个 ATP。所以这我们体内产生 ATP 的主要方式就是它了。好，这就是三十二循环的意义。这3个意义也经常考，希望大家引起注意啊。好，我们再来看看下面这个是试题，13年这个试题，丙酮酸氧化脱羧生成物质是什么？刚才我跟大家说了，丙酮酸，大家想一想，几个碳原子？甲、乙、丙，丙酮酸3个碳原子。脱羧之后，脱羧大家想一想，脱羧就是脱去一个二氧化碳，是不是？就少了个碳原子嘛，就要变成2个碳原子物质。那么你在那边找哪一个是2个碳原子物质？乙酰互酶，是不是？所以这是2个碳原子，甲、乙酰互酶2个碳原子物质。所以你这样找，你这种方法你即使没有复习到，你也可以把它找出来，是不是？所以答案应该答 B， 说脱羧嘛。好了，大家注意，为什么不是 A 呢？丙酰互酶甲、乙、丙还是3个碳原子。你想想，丙酮酸3个碳原子物质脱羧之后失去了1个碳原子，还有3个碳原子吗？没有，所以不可能答 A。答 B， 答 C。羟甲基戊单酰互酶，大家注意了，这在同体的合成里面要跟他讲的 HMG 互酶，那么它是6个碳原子，所以这显然不是，是不是？你不是3个碳原子物质脱羧这个失去个碳原子，还会变成6个碳原子？怎么可能呢？不可能。乙酰互酶，大家想想，乙酰2个碳原子，再一个乙酰4个碳原子，4个碳原子物质不可能答 D。琥珀酰互酶这4个碳原子也不可能答 E， 所以正确答案为 B。那么事实上，我们跟大家说过，就是考虑的有氧氧化的第2步反应，丙酮酸在丙酮酸脱氢酶复合体的作用下，脱下的氢由 NAD 接收，然后一个脱羧过程使它自己变成乙酰互酶，然后乙酰互酶进入三酸循环，就考虑的这步反应，所以答案为 B。好了，继续我们再来看01年这个试题，大家看。不参与三酸循环的化合物是哪一个？我们产生了三酸循环的化合物有9个，我教他说，我来给他记一记。他经常考虑这种物质，下列哪种物质不参与三酸循环？你记到了就很简单，是不是？哪一种啊？丙二酸，不参与三酸循环。大家看看，柠檬酸、草酰乙酸、琥珀酸、阿尔法酮五二酸都是参与三酸循环的这9种物质之一，所以不答 A、B、T、E。所以这9种物质大家还在记一记。虽然你结构式不要大家记，名称要大家记，因为考试会经常出现，所以正确答案为 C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08年这个试题，它是关于三酸循环的叙述过程，正确的是哪一个？哪个是正确的？答案 A， 循环1周生成4对 NADH， 是不是4对？不是4对，是3对。我们跟大家说过，乙醚酸脱氢酶脱下的氢由 NAD 接收，阿尔法酮二酸脱氢酶由 NAD 接收，苹果酸脱氢酶脱下的氢由 NAD 接收，大家看看有3对，还有一个脱下的氢不是由 NAD 接收，是什么 ？FAD 接收，是琥珀酸脱氢酶。你看看，的确有4次脱氢反应，但是其中有3对是由 NAD 接收，1对是 FAD 接收，所以答案 A 不正确。答案 B， 循环1周可产生2个 ATP， 是不是2个 ATP？ 循环1周1分子的乙酰互酶产生10个 ATP， 不是2个 ATP。由于它不涉及能量计算，你们在考试中间，所以我就不跟大家详细讲了，可以告诉大家结论是10个 ATP。好，答案是循环1周生成2分子的二氧化碳，对不对？对。刚才我说了，有2次脱羧的过程，第一次脱羧是它从6个碳原子乙醚酸变成了5个碳原子阿尔法酮五二酸，这里个脱羧的过程生成二氧化碳。第二个脱羧的过程由阿尔法酮五二酸脱氢酶催化，使它从阿尔法酮五二酸5个碳原子变成了4个碳原子的琥珀酰互酶，所以这里有甚至循环1周生成2个二氧化碳分子，也就是说从原来的6个碳原子柠檬酸循环经过三酸循环之后，循环就变成了什么4个碳原子的草酰乙酸，你2次都脱去二氧化碳嘛，脱2个二氧化碳当然6个变成4个嘛，所以答案 C 是正确的，因此正确答案为 C。 好，答案 D， 循环过程中消耗氧分子吗？大家注意，虽然它的名称叫做有氧氧化，但是消不消耗氧啊？不消耗氧，所以只有在外界的在体外的这种氧化过程，就二氧化碳加水变成能量，那么能量是个释放二氧化的水，所以在体内是不消耗这种什么氧分子的，不直接消耗氧分子。好了，答案
大家都答115枚级3衰循环转变成朝鲜预算。大家看看这转变成朝鲜预算没有？不是，朝鲜预算本来就是3衰循环里面的这个循环的结构，也就像那个工厂。那么我1500枚不可能作物质不可能转换你的工厂，就这个意思。我只是利用你的工厂朝鲜预算做个媒介，变成柠檬酸。那么最后转换的就是最终的1500枚转换成了二氧化碳和水，所以释放的能量，这就是我们跟大家所说的3衰循环的过程。所以大家假如把这个题做对了，那么所以3衰循环的过程基本上你大致搞清楚了，不然你做不对这个题目，那只能猜。所以正确答案为 C。